位电视机头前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大家准时收看《福起來咧》，我係綜藝圈阿權妹。今日節目當中，我會同大家來分享好食咧。其實因當接同大家來分享當到好食嘅東西，啊可能家嘅用料當食材啊可能有當手工啊，有當甜鹽啊。啊，不過今日會同大家來收嘅，唔但請家下愛講嘅也就全部條件出合乎以外，佢還有當醬、當定食嘅外表，佢係做乜嘅喏？也兩公婆係做呀粗鹹饅頭，來分享美萍韓國歡迎分享兩位。大家好，我係李美萍，今日當歡喜來到客家電視介紹2022天龍小作坊嘅造型饅頭。嗨，大家好，我係邱美玲，今天很開心來到了福起來節目，分享我們的故事。哦，分享兩位來到節目當中，也兩公婆，今日帶來當定一下嘅粗型嘅饅頭，看到大家就是少女心大噴發，全部就哇，好可愛哦！真係係暗呢，啊唔過呀，兩公婆係美萍係漢人，係，我係客人。然後文仁哥唔係漢人，不是，他假西龍啦，對，是。然後兩三年啲竹東，對，開兩間做饅頭嘅店。工作室啊，工作室就對了。網絡主要是網絡訂單這些。不過看到人家全部頭前就是很漂亮，像藝術品一樣的作品。當然上到其實頭班也都係自學，來做呀饅頭。係，一啲都係去大學誒，然後主要係看書網絡，然後同行研究，然後一擺嘅去做，然後累積到經驗。按樣差唔多對學開始到真正要開始來接訂單，差唔多幾久嘅時間。因為一開始嘅時間係每一開始做嘅時間，也是做每一看到嘅時間都去頭當醬都好食。哇，媽媽很定印象哦。所以一代咋地開始慢慢研究做下去。因為開始做假單那些差不多1年吧。哦，1年是開始。係嘛，就是係開始。哇，那很快耶，其實1年。但是我們當時會因為會開按用嘅一件算是手做的工作坊，有一點像係自家創業嘅感覺。聽出冇咁簡單。故說我經常會問一下美萍，一開始係美萍先開始來做呀的工作室的，你做乜解會想到講想會按用創業？因為一開始講做烘焙要先從女兒開始講起。哦。我一開始出生，不是連朋友過敏體質。啊。所以建議一啲我會因來改善體質。所以我就表態嘅都有什麼人工添加，就是添加物都不是好，對於身體有幫助。所以我表態之前退路，然後全新的做饅頭。哇，做乜係饅頭呢？因為還有當到，比如講乜嘅雞卵糕啊、餅嘅啊、麵包啊，其實有當到都做得自家做，也係講創業，做乜嘅。按豆麵粉的東西，像餡饅頭那種。因為一開始是一定嘛要做餅乾，然後蛋糕，要做麵包，一定甜點，可是一定嘛冇加防腐劑、香料、色素，一定化學成分的。可是他們都唔得避免有高油高糖。哦，沒辦法，對，因為你嘅種就係我要老桶，這樣有辦法做出來就會好食。然後又白接觸到一般的饅頭，然後就發現饅頭伊嘅材料簡單的，一是麵粉、湯，還有酵母，還有牛奶，都得做出好食的饅頭。寶妹線上沒窮下，老公也一起加入了，對不對？兩三笨蛋都會做呀，這個科技業、科技產業都是大家就懂行先給投入嘛。但是最後就是為了不卡癮，為了家庭，然後來做這樣子的轉變。先生一開始對像這樣子做饅頭也是有興趣的嗎？其實說真的，一開始還是有些興趣啦。那我覺得做科技業做久了，總會覺得。
这样的工作真的是就是用肝来换钱了。那所以当小朋友出生之后，其实我就开始做一些试想，说这样的工作真的是我想要的吗？甚至看到一些前辈，有人年纪轻轻真的就走了。那所以我就开始对自己的人生有了一些不一样的想法。那所以我想说，那就也许可以放下工作，多花一些时间给家人，跟家人好多一些相处的机会。我现在看两位觉得容光焕发，状态超好的耶！我觉得应该是心情好啊，这类东西有空天，对不对？就是对，我觉得这样子很棒。但是我很好奇哦，就是新商同不用穷哈了，按用穷哈做一类工作室，两个人一起工作，有想是会相吵吗？会不会有不愉快的时候？还是说两个人的分工大概是怎么样？对，主要像电脑设计排版都是老公负责那负责那念下沟通接单，然后设计满体造型刚刚创作的部分对，然后刚才做满体的世界老公负责前半天下创的事，其實前半天有冇按簡單從咯，係出動態啲，要伊嘅姿勢，然後用力啦，用力來前半天。欣賞有請到那個搓饅頭，用怎麼樣搓才可以搓得最有效率？有研究出來嗎？其實像搓饅頭，其實說真的，很多人會直接用手在那邊搓，就是手。不是嗎？不就是用手搓嗎？這樣手搓一天下來，手真的會受傷哦，也會很酸。那怎麼搓？所以其實基本上搓饅頭，基本上其實是靠身體的重心往前壓，是用身體在搓。有巧勁。對，不是用手在搓，哦，這樣會差很多。這樣基本上你搓一天下來，才不會手酸了，那效果會好很多。我覺得很像在講健身的方法，有沒有？就是你要用哪一個肌肉，用哪一個肌群。冇錯，你學到啲顏色。對，冇為姿勢為錯誤為輸送。所以這一切都是有巧勁，全部就會經驗。啊，唔過除咗愛同大家來分享家的作為，也有饅頭抽行動定影響以外，其實看到按到節目，大家就會說啊，有色素會不會不安全？唔過也代表愛同大家來講，也有色素都是天然的色素，對不對？的確沒錯哈，這些所有的顏色都是天然的。比如說，我們可以看一下我們的娃娃，娃娃，好，娃娃好，你去看黑色的部分，啊，所以那個眼睛的黑色跟字的黑色呢，其實那個就是使用這個竹炭粉哦。那另外可能看到皮膚色，然後豬的粉紅色，甚至是在那個紅色的部分哦，這部分我們就會使用到那個紅曲粉的部分。另外還有從枝子去萃取出來的藍色跟黃色。好，那比如說橘子的部分呢，那我們就會用黃色加紅色去調配。那綠色的葉子呢，就使用藍色加黃色。所以應該講清基底的顏色係甜顏呢，所以就用這幾種基底顏色，三原色去調出所有的顏色。突然間有那個做半導體的那個研究精神，是，就是一定要用這些來調配，對不對？那我很好奇耶，就是美萍姐你懂腔呢，你有沒有對按用跟美術這些很細部的這些美術設計活，你本來就有研究嗎？怎麼會做得這麼漂亮？因為我平常嘅去到文美動美系啦，做得幼兒模誒，所以幼白在親切不愛扎圖嘅造型嘛睇，當我看到嘅世界嘛當中意，然後不時我看到嘅世界，你講愛，我就開始研究做造型嘛睇，然後做到呢下。再要呢下看起來，請咱想起架學起架走得走到安用，真是沒有辦法想象。而且剛剛這個大哥大姐其實沒比手給講究，他要我會設類時間，會吃設類時間。平常時你就擺好誒，不用都要盤的低度，包裝全部都超太按不到，根本意講都唔得。聽說會現拆現吃，對，是覺得現拆現吃，感覺口感清厚，同冇？
是这样吗？是，它就比较好吃啊，它比较不要，因为我们的产品就是没有添加油啦，那糖分也是比较少，所以它的老化速度会比较快。在这样冷气房里面，其实它表面是会比较干燥的，所以如果你放在塑胶袋里面，它比较没有吹到风，那个吃起来口感会是好很多的。超可爱，这个嘎妹我舍不得吃哎，它上面还有个嘎妹跟那个凹凸的那个小洞洞，好真实哦。当時你有冇想去開發出嘎妹要到粗型？因為係有客户，那在講以前愛做干嘛，然後不捨不又嫌那不好搞，分享給幼稚園的朋友就對了。一手干是大吉大利吧？哎，好天然哦，而且它不会很甜，我觉得这是重点。哎，本来看到橘色想说吃下去应该有橘子口味，但是你们是通常都是以做白馒头为主，对不对？就是口味上来讲，就是没有添加，用它原始的味道。对，我们的馒头都有牛奶，干牛奶去做。然后，所以又淡淡的香味，对，然后吃起来都细致，对，口感很松软，很好吃。鼓手唔但像按呢，还有动作也美萍姐嘅好素呢，我同大家来分享，先休息一下，等一下再个再来。好，歡迎大家又轉到福喜來咧，我係綜藝圈阿權妹，今日嘅節目當中同大家來分享，也輕手工，還有輕甜演奏嘅粗型饅頭。剛剛有看到咯，輕定上一個甘美粗型嘅饅頭，還有咩當好食，因為佢嘅成分輕甜演就係內香，還有糖味有減少嘅，故所就輕健康嘅感覺。又當到我素食一條媽媽，佢就會本佢就係生意咧，輕量本佢就係饅頭類嘅東西。同嘅麵包比起來，麵包都通常都冇不一樣，都係其他種饅頭不一樣。對，可是饅頭愛得我變化一下，有些都在做披薩，或者是做掛包一帶，有的煎炸卵。然後加一點青菜，就像你們其實沒有帶了，而且還超可愛，小豬形狀的掛包，什麼小豬的粗型的，韓國蛋糕咪係小豬的粗型的披薩，對，然後你還順曬留嘅肺也好誒，古時候大家就不用去甲中意嘅料到底度，啊不用披薩，用下落去配，用下去烤箱底度烤就做得咧。對。啊，我講你剛剛就想來問講，奇怪，嘅用下落去烤，嘅小豬的臉不會被烤焦嗎？來分享一下用版小豬跟面醬唔會本給配到出火爛哦，怎麼樣不會烤焦？基本上其實就是你進烤箱烤，其實它一定會烤焦啦。那烤焦其實會有烤焦的那個書香感，會完全不同的口感。不會說到烤焦，對，可能有點上色這樣。對。那有時候真的是要好看，那其實有個小技巧，就是那個鋁箔嘛，大家家裡應該都有鋁箔。我們在鋁箔上面呢開一個口，那個口大小剛好就是那個中間洞的大小。那這樣烤起來之後呢，你就變成會中間這個起司的部分烤得很上色，很香。那這個小豬的部分的面條，它就是 QQ 軟軟的，還可以維持原樣就對了。哦，太好吃了，這個小朋友看到應該沒有辦法抗拒吧？每天吵着吃早餐。一旦他那早餐型那通好玩，通好看到了講愛那愛早餐那。那你玩 ？OK， 亞妹也分享本同學。好啦，我每天都吃得到，那不然我跟你換一天好了。這種感覺。好，我們南昌有要寫組嘅粗型嘅掛包，韓國都做披薩嘅饅頭以外啊，因為嗰幾日咧就係呀五月節咧，咩有呀五月節輕貼片咧節慶粗型嘅饅頭哦，係呀種嘅粗型咧。係啊，五月節都好都到五月節，是愛得會推出種嘅。造型饅頭，然後剛好嘛，都到會考，國中生會考的時節，好用心哦。因為有的媽媽會聽在講做種啊包粽嘛，然後上輩
还要加一个小巧思，不一下一个 A 加加。给头拿当讲有个 A 加加加，很可爱耶，拿满分来包种，又会考又读到5年级，所以懂得按用搭配节气的粗型馒头，其实每平每有做，同冇？嘿，像上次不久之前的观音菩萨上演，哎，阿黛玛又走一家 Q 版的观音菩萨，然后那是苗红景心拜拜。哇！哎，保比全家平安。我们吃到按用连菩萨就周围出来，真的很细节。因为其实我头版没有去送过嘅牛馒头、粗型馒头嘅口场，哎，就是因为佢。配以前不是配整以前同整过后，我想到完全冇用用，因为太家的地方按用个馒头就是会发酵会发酵的东西啊，阿吉还蛮发同还蛮整的时间，就是真的是长得不一样。就是我原本贴的眼睛是我觉得看起来是视觉很刚好的样子，按公给整后以后给木主就想到头拿蛋糕，就是它整个发起来蒸起来之后，就会想到完全冇用用。其实要沟通应该很困难啦，就是做这样子的。设计应该是讲100冇成功，下摆的第一木主会上到那边，你去到会挑战，然后那比如说木主咪咪搭同下，就会变到变到半去，嘿，然后100的挑战，你到第用办法。馒头有帮它发酵，外边有帮啊。对，所以迄100个冲刺酱油诶。啊，唔讲诶，看到一类像这个超大的甜甜圈，这个都快要给新人嘞，我爱做游泳圈，然后小朋友不是有那个去水里面挂在脖子上的游泳圈吗？哎呀，差不多做个游泳圈的大小了，呀，黑嘛该东西呀。呀嘛系啊种诶，因为又找妈妈本身的冻好是馒头，哎，种用馒头做一只冻台只甜甜圈，那时候秀海水啊，苏兰的世界啊，好可爱哟！看到照片了，好可爱哟！就像这样子坐在不用到充气椅上面，还可以刚好口袋上面，好可爱哟！古时候也係媽媽加到新年嚟嘅媽媽來天做嘅，來蘇後來用嘅，按開型嘅。係看到了在相片都係媽媽分享誒。哦，好可愛哦！而且各種造型都有啊，有兔誒，有牛誒，韓國有動動無用用粗型嘅，好客製化。但是俺想問滿瓊雅按太雜嘅饅頭，我用嚟做，因為有辦法係一開始就做好按用按太嘅，出家容易整，因為按簡單係。沒有，大哥搖頭。我一開始因為你瞧烹水阿培又炸水饅頭，平常做的是按台炸。對呀，這個很正常，很正常的大小。正常版的饅頭，可是一講係台炸，差不多係20倍。你去拍的饅頭。都係無手工切饅頭，冇用機器，冇機器，都冇機器。怎麼跟冇用機器呢？然後有按到機器啊，做在講它有多大力、多大馬力，然後做在讓你切饅頭啊。對呀，為什麼不用機器？其實說真的，我覺得當然機器它能夠讓你的產能增加，這是個事實啊。可是說真的，我覺得機器還是沒辦法，永遠沒辦法去100%去比手好，手一定還是有一些不一樣的技巧去搓揉，讓搓出來的麵團變得更 Q 彈。所以其實，在我們整個過程中，其實我們還是始終堅持用手工搓揉。即便按太雜的饅頭，都要全數工切。是，所以其實因為我們的標榜就是要用最好的產品給家人吃嘛，所以我們就秉持這樣的理念一直做下來。所以其實我們說真的，我們的產品很難真的大量去生產。沒有辦法，大哥會累死哎。搓不沒辦法搓這麼快啊呢。對，因為按用牛跟饅頭、牛跟麵團啊，因為要動態力，要有順利，有牛豆皮，這樣的表皮才會這樣子。我們現在看到的是非常光滑、亮晶晶的，好像上了一層透明漆上去，但其實沒有哦。這是功夫做出來的。真的就是我們如果要做出這樣子光滑細緻的饅頭，就是它其實它是沒有捷徑的。其實講白了，沒辦法。對，其實重點就是在搓揉啦。搓揉一定要非常夠，我們一定要把麵團裡面的空氣完全擠出來，那要把麵團搓到非常的光滑才去製作。那製作像蒸出來的饅頭才會像這樣子哦。我們開玩笑說，常常是有那個 SK2 的那個皮膚的感覺，
就是不灵不灵的感觉，晶莹剔透，没有皱纹，没有毛细孔，就算有还是故意弄的那个橘子，故意弄真的很漂亮。我觉得呀，有一类主角都在本台也可以啊，这真的是猪脚，对不对？对。为什么会想要做一个这么特殊造型的猪脚？一般人应该不会想要有猪脚的馒头才对。因为像穷人一定都當軟嘅，事實上，嫁出嚟冇有送俾媽媽豬腳麵線，那爸爸媽媽天賦天秀，還有麵線我看到了，超可愛的，所以就是因為有客戶那在講，因為最近的豬腳額外還有，老人家是。就是長輩是要負擔下重，因為我都在做豬腳麵線的造型哦。好可愛哦，而且上面還有等一下嘅蝴蝶結，然後看到還有分口味，表皮顏色不一樣，有咖啡色的，跟有 logo 的豬腳。超可愛的，怎麼可以這麼注意細節？而且連這個蝴蝶結都做得超可愛，按盲色坤哥按燈一下給主角，真的好可愛哦。所以你看，是要用心做，其實一個簡單的饅頭，都做得做到動作變化。啊，唔過今年有請到有專家來，節目當中就要來同大家來分享。其實像按用嘅饅頭，輕鬆又就會給發動用版，它的發酵的程度是很重要的。大哥是不是要跟教大家來判斷一下，迄個不卡起家來做呀饅頭的時間，用的科技發的有拉模，來大哥來跟大家分享一下。其實我想基本上大家可能都會常問說，發酵到底要發酵多久？這是一般初學者最常問的問題。我的溫度、濕度對，多久？對，沒錯。可是其實說實在話，饅頭的發酵我們不能從時間來判斷，因為這是環境裡面的溫度、濕度，然後甚至是饅頭本身自己的水分。通常聽到這種話，就會說老闆不想要教我啦，老闆根本沒有想要教我。那所以基本上其實我們很難從時間來判斷哦。那好，基本上就是我覺得一開始我們可以做一些基本的判斷啦，是可以用眼睛去目視，這樣的饅頭是不是變得很蓬鬆，是不是長到2倍大？哦，或者是我們去用手去輕壓這個饅頭，哦，如果它可以輕輕的反彈回來，慢慢的彈回來，這樣的大小表示發酵好了，就可以去開蒸了。可是還是有點抽象。對，沒錯，所以重點來了。我覺得這些的判斷，哦，雖然是對我們有經驗來講很容易去判斷，可是我覺得對新手而言這是一件很難的事情。超難。對，所以我建議呢，新手哦可以有一些從生活上可以拿一些小工具來做一些判斷。你總算有要教我們對，可以包來了。就是說，至少我看到這個小量杯哈，如果家裡有小朋友的，應該對這個量杯覺得很熟悉。對，就是小朋友吃藥的那個小量杯。對，就是基本上我們可以先拿6公克的麵團，哦，把它放在右手，就是放在那個量杯裡面，就是像右手邊看到這一個這一個小量杯。對。那當它發酵到差不多像變到左邊這個樣子，大概差不多9分滿的時候呢，就表示已經發酵完成了。哦，所以這樣等於說我們看刻度就知道它發酵的結果。就是你的麵團裡面，你就拿6個片，不用都壓到細邊的度哈。啊，看佢差不多發到會黏的，就表示講佢發的長度是足夠的，已經可以開始做了，就要開蒸了。哦，就開始蒸了，就開始去蒸煮了。哦，原來這樣呢。所以這樣會容易很多，對新手而言。這個好棒哦，因為這個很好判斷，我不用說靠手感，我又沒有摸過。好，故事好呀，細嘅技巧來同大家來分享一下，還有當中呢，用來同大家來分享，先休息一下，等一下再個陣來。好，分享大家真到福起來咧，我終於看阿權妹，是不是很驚喜啊？查一系列都會從生日快樂歌本來去改，好像我生日一樣，有沒有獲得一個我的專屬蛋糕？應該看得出來也很矮哈，超可愛的，而且這個老闆真的跟老闆娘真的太用心了。TVB 頭會上節目做一個阿權妹，還個做一個福起來嘅，福起來咧，嘿，同呢節目嘅 logo 真勁強誒。
太厉害了！而且来同大家分享一下呀，下辈嘅设计好冇？有不用动到东西，请美萍姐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好啊，做了造型的生日馒头，因为主体它就是比较复杂，嘿。你讲有阿球妹有福起来咧，而家都係先一隻做好，然後把那一組合上去誒。哦，帶下有動到農產品，為什麼會有放這麼多農產品呢？好，其實為什麼這種農產品這些起源哈，必須從華山國中開始提起。哦，有辦講。那因為就是美萍跟我們家2個寶貝女兒都是華山國中的畢業校友。哇塞，學姐學妹，對。那就是基本上我們就是那時候華山國中，因為他們63週年校慶，然後暨就是社區共讀站的一個成立這個大會上面哈，那我們就設計了一個饅頭。那其實華山國中它是位於這個新竹縣橫山鄉是一個大山背的山腳下，然後校園美麗生態豐富哦，每到了那個傍晚的社區，你就看到很多那個蝙蝠會飛出來覓食，非常多，看到很多。那所以學校也獲得這個環保署的台美生態學校綠旗標章的認證啊。那在學校也推動這個食農教育，所以其實每一班他們都有自己的菜園可以去耕種哦。跟用筍，用扁筍那是蝙蝠哦。對。那所以其實他們這些蔬菜水果，當他們採收之後哈，他們就會變成他們中午自己的營養午餐。好可愛，原來。所以我個這個差點講它是蛋糕，是蛋糕。我個饅頭帶下面芎藥有像馬鈴薯啊，就是辣椒的嘛，對不對？這應該是辣椒。蒙古還有看過蘿蔔嘞，泡蘿蔔嘞，是嗎？白蘿蔔。白色的這個，對，白蘿蔔，菜條，還有吊菜，風菜條，好像在教課語哦。哦，對，就是這麼多。我想說啊，很切合福起來咧，因為俺就懂接公司的東西啊，還有要到種嘅小農，要到啊度後面懂事哈福起來咧。原來咩同亞美萍姐，還講亞妹也同亞華山國中咩有關係。對，就想說。那個來福起來的節目，因為可以動到節目都介紹動好吃的東西，嘿，就2個一起結合在一起。而且剛剛給同事講，周末跟那個這個蛋糕，這個饅頭上面阿 Q 會披公帶哈糊，結果這個是有小心機在裡面。來，2位跟大家分享一下，為什麼這個蛋糕饅頭上面阿 Q 會披公帶哈會糊呢？其實這個是，其實我們就是看那個照片啊，那發現其實阿金妹她那個嘴角有那個有痣哦，生肉痣，對，有痣。可是也不知道是看得很清楚還是沒有。一開始想要把它放上去，可是後擺想想還沒好嘞，剛冇慘嘞，這很可愛，我覺得這就是細節，小小的細節。黑公就是你熊二老給做都很客製化，其實真的可以細節到連一粒汁都做在不用手提耶。雖然最後選擇是沒有，因為還沒有那麼熟。今天之後如果下次確定真的有了，對，確定真的有，漢白眼聽的時間就真給做在有一粒汁哎，去汁給按用給饅頭，粗型饅頭中哦。對，所以像這樣子的客製化，全部就做在來討論。對，都在那在討論，然後講細節，然後嘛都在播在相片，參考一下。對，而且我還有看到有這個海洋主題的，因為我們青蒿就是海邊，然後我喜歡去潛水，然後我就看到上面那個好可愛哦，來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對，走了款的蠻特謝謝嘿，有一對從事潛水兩公婆。因為想做一下海洋豐富海洋為主題誒，上部石鷗就是對水嘅世界上嘅饅頭。哦，嗰時候有個虎鯨、海龜、藍鯨都當過。因為上部都是一個鱷魚，就是一個想來做海龜啊，因為一個潛水人員嘛，然後做一家潛水，對，背着這個
设备这样子。对。所以这些全部都很细节、很客制化。啊，唔讲像按用按定下个馒头，我带转起不卡好诶，我有可能冇办法一下子就设体，我有可能爱天工一张技术设。故说我就会想到讲，我去甲整馒头，用的整，才会整到清好色。故说也根本应该复习片里点就会来问看呐，迄个我买馒头转都不卡，我想要回蒸的话，用的整，才会整到清好色。基本上好像回蒸的时候，我还是建议在回蒸的时候，最好是在这个馒头的下面还是要垫一张馒头纸哈。那原因是因为不管是这个蒸锅，就是那个蒸笼的那个铁架，或者是盘子，它的温度通常都还是比较高的。所以如果我们把馒头直接放在这些容器上面，那它的底部就容易因为受热的关系变得比较干燥。就会憨硬。对。那如果说真的是没有就是可能没有附，或者是真的是没有这样子一个馒头纸，那也许可以一个变通方式，就是在盘子的表面先放2只筷子。再放上馒头，那这样接触面积只剩下那2点而已。盘子表面再放2块耶，再放上馒头。所以到底是你让跟盘子接触面积变得非常小了，隔开了，对你只剩下2个那个筷子的那个位置而已。那筷子是不是用竹的？如果用竹子是最好，就不会用铁的，因为铁的一样温度比较高。所以如果说可以有机会用到竹的，那就非常完美了。可是即使没有，至少你的接触面积变得非常小了，所以影响就变得小很多了。原来，给整好给大摆冲眼眼不卡，就是用天煲的眼就 Kim 下，电锅 Kim 下去啊，等佢挑起来的时间，我就可以拿出来了。其实我就建议如果用电锅去蒸的话呢，那一般我会建议到电锅跳起来之后，大概再焖个3到5分钟就可以拿出来食用。那原因是因为就是不建议放太久了，原因是因为其实当你电锅跳起来，表示电锅是没有水分的嘛，所以如果持续放在里面越久，表示你的水分会被烘干，馒头表面会变得更干燥，变不好吃。好细节。那同时我也不建议电锅一跳起来马上就开盖拿出来。原因是因为电锅刚开盖就是你刚蒸完之后，其实它是非常热的。那如果说你的外面的温度很低的话，你有可能在开盖那一瞬间，因为温差太大的关系，那馒头容易造成皱缩的现象。按用lap下去，还讲煮起来就唔好看嘞。毕竟都已经是一个这么可爱的造型了，在吃之前还是要维持它美美的样子。故说我从按用嘅清定眼下嘅馒头，我还是很难想象是美萍姐去噶自己学。然后一路研究到现在，而且还不止研究到已经可以做出这么棒的作品，还有开口场做得来搞太搞来做葱毛。假有兴趣的朋友都在那得预约上课的时间。假初学者，然后我还冇记起冇压面积的，嘛都在来上课。一得都会从头。带领你实做，一步一步做。哇，我有看到有多多阿婆有去烘呢。你还一得去社区跟社区结合。哇，还有学校，这是山区小学校。成日咧咪做得做，成日嘛都在做，都在。记得应该会吃到冻定一下，因为做嘅手工，从嘅做美劳作品，比台湾还严峻。像黏土琼瑶有吗？做好出来这项都在学。这个小朋友一定超喜欢的。你们很多的话，就是好朋友梁莎莎约好，然后来帮他上课。按照青岛老青小差不多几多少人报名？有限制最少几个人吗？还是都还好？基本上都可以，可是因为我们是小小的工作室，太多不行，冲嘛。但是或许可以就是邀请美萍姐到外面的场地来教学，对不对？只要她有坚固的桌子，还有吹龙，就是吹煮的东西都可以。都在梁莎出发，同样冲天。就同面书、脸书来联絡就做得嚟。韓國出題也蠻條，因為其實美萍姐嘅書念嘅真係非常好，還有做南棗核桃糖，對不對？南棗核糖是老公做的，大哥做哎，來分享一下。就是我們南棗核桃糕，我們就是
哦，这个是严选美国加州的 A 级的一个1/2大核桃哦，完全不会硬哎。对，那我们全程手工来制作，配合天气来调整软硬度哦，所以吃起来你会觉得它是软硬适中，然后甜而不腻哦。对，通常会一口接一口，一颗吃完就会不够，想要继续再吃下去啊，不然节目就没有办法 ending 了。对，那其实这部分是我们拥有超高的一个回购率哦。对，那我们也曾经指导过那个观光科的一群大学生哦，来制作这样的商品。那他拿着这样的商品去参加2021年比利时这个美食观光节的一个国际大赛哦，在那个观光伴手礼的这样一个奖项里面呢，获得金牌的佳绩哦。真的好厉害哦！韩国说起来嘅米线嘅都有它最米底度跟含有嘅枣泥的味道，清香清好食。故说，按用对本不看盐的东西拿出来，攞杯买同大家来分享，按用心又按定一下嘅也得馒頭，請大家做啲來多多支持哦。今日咩懂什麼？這個美萍姐跟大家來到節目當中分享，謝謝。咩什麼電視機頭前觀眾朋友嘅收看休息一下，共下來做運動哦。節目好看冇啊？好看福氣來嘅電視機頭前嘅觀眾朋友，記得攞影片分享出去，還個到福氣來嘅面書傾讚，還個訂閱客家電視台嘅 YouTube 頻道，還個影片記得分享出去哦。